不要摸尾巴，这样，上面一点。还有来了，对，你要剥小小，然后放在盘子上面。你就说，嘿，这是冻干，你可以吃吃看。等一下喽。等一下喽。等一下，你要看它吃。哦，你吃完了。哎，他喝完了。喝完了。哎，他爱那个。好，蛋奶。好了，我等一下再给你分。你终于跳出，哎，你在吃我的肉干吗？好吃吗？可以吗？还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感谢你的支持。